桥面上才能明显看到隐身深断层两节，新北捷运中和板桥段钢箱梁位移共有11处，位移量从3.5公分到92公分都有，预估修复时间需要1年。专家说会这么久，是因为桥面板必须向上顶升，才能把底层的盘式支撑垫置换，最严重的错位处就要耗时2到3个月。顶升作业必须在桥下用千斤顶把桥面往上撑，势必会影响到陆地交通，也是延后施工时间的关键。高达6-7种以上的工序啦，涉及到高架桥梁区位非常的高，那整个顶升的一个力量也非常的大，所以这个是在未来是施工难度上是最大的一个挑战。毁损处要修1年，等于中和到板桥停驶1年，住在中和的 A 小姐，过去搭环状线到板桥上班只需要9分钟，车费20元，再加9路10分钟，19分钟能到公司。现在又走路到景安站，再搭到古亭站，转绿线到西门站，再转蓝线到板桥。虽然车费只多5元，但转乘和走路到捷运站通勤时间就变长。从景安站转2次车3段线，光是一趟路程就要花46分钟，加上走路时间，一趟就要花超过40分钟。大平，你能够做到西门，然后再转下来，然后到蓝线。原本大概半小时左右，现在大概快要到1个小时。会增加自己开车或骑车的意愿，这样子。虽然说停驶的5个站点也有免费接驳公车，但尖峰时段难免塞车，难以完全取代。通勤族未来1年时间，恐怕也得早点出门。特别新闻，徐某杰、曹正元、新北采访报道。